就在大清皇帝们骄傲自大、自我感觉良好的时候，号称日不落帝国的英国通过工业革命成为世界上的头号工业强国。工业革命把英国带入机器时代，机器干活的速度能甩人18条街，所以英国很快便生产了大批商品。商品太多，本国用不完，咋整呢？卖给外国人。很快英国人便盯上了中国人。 Oh my god， 买它买它。英国人不远万里将大批商品运到中国，本来想发一笔横财，没想到却赔得跟孙子似的。为啥会这样呢？因为中国老百姓自给自足啊，对英国货不感冒。本店清仓大甩卖，所有商品一律2块，2块钱你买不了吃亏，2块钱你买不了上当。就在英国货卖不出去的时候，中国的茶叶、丝绸、瓷器等商品在英国乃至整个欧洲都非常抢手。渐渐的，英国人的钱纷纷被装进中国人的口袋。我天不怕地不怕，就怕没钱花。正当竞争干不过中国，英国商人便使用下三滥的手段向中国走私鸦片。一时间，很多中国人都变成了大烟鬼，而英国鸦片贩子却因此赚得盆满钵满。长期吸食鸦片会让人变得虚弱不堪，看上去像个病秧子，所以外国人称当时的中国人为东亚病夫。就在这时，禁烟形象大使林则徐闪亮登场。林则徐一到广东，立刻没收了所有鸦片，并在虎门海滩当众销毁，史称虎门销烟。哼，小小一支烟危害千千万。禁烟断了英国人的财路，英国政府恼羞成怒，便发动了第一次鸦片战争。断我财路如同杀我父母。跟英军相比，清军的武器跟玩具似的，一上去就被英军干翻，打不过只好求和。为了跟英国求和，清政府先将林则徐炒鱿鱼，然后又跟英国签订了丧权辱国的南京条约，不但赔了一大笔钱，还将香港岛割让给了英国。其他国家见英国在中国捞了不少好处，也想分一杯羹。不久，英法在俄美两国的支持下又发动了第二次鸦片战争。有活一起干，有钱一起赚。期间英法联军曾攻克北京城，不但将堪称万元之元的圆明园洗劫一空，还把圆明园一把火给烧了。为了求和，清政府又签了一些不平等条约，并且赔了不少钱。两次鸦片战争让清政府欠了一屁股债，为了捞钱，清政府只好四处搜刮老百姓。就在这时，拜上帝会的大当家洪秀全带领老百姓发动了太平天国运动。有天同庚，有饭同食，有衣同穿，有钱同使。太平天国运动是中国历史上规模最大的一次农民起义，曾席卷大半个中国。可惜领导集团窝里斗，致使太平天国元气大伤。就在洪秀全病逝不久，太平天国就被清军给灭了。鸦片战争和太平天国运动让很多人意识到，再不富国强兵，大清就要完蛋。于是洋务派便掀起了一场引进西方先进技术的自救运动，洋务运动。求人不如求己，求救不如自救。就在清政府不断充电的时候，老邻居日本已经通过明治维新全盘西化，并成为亚洲头号技术大牛。日本鸟枪换炮后就想到处搞事情，而第一个遭殃的就是中国。很快中日甲午战争便爆发了。在这场战争中，由洋务派打造的号称亚洲第一、世界第九的北洋舰队被日军给一锅端了。这也意味持续了30多年的洋务运动彻底失败了。不久，清政府被迫答应签订中日马关条约，向日本赔偿2亿2白银，并将台湾等地割让给日本。落后就要挨揍。
当清政府与日本签订马关条约的消息传出后，中国老百姓个个义愤填膺。当时正在北京参加科举考试的1300多名考生组团上书光绪皇帝，反对签订马关条约，并请求变法使国家强大。马关条约已经是板上钉钉的事儿，无法更改。但光绪皇帝会支持他们变法吗？咱们下集再讲。历史知识点：两次鸦片战争使中国人民背负了巨额赔款，同时也使中国丧失大片领土，严重损害了中国的独立主权，并使中国逐渐沦为半殖民地半封建社会。